他直接寄一台新的过来，因为有买保护跟延长保部分，直接送一台新的过来。之前是因为这边的萤幕擦伤，直接换新的，还不错了。送修那个详情就是6月13号中午寄出，然后14号已经收件，然后6月14号它报价，15号的话就是我已经付完钱，然后处理完6月15号马上处理完成寄出来。今天是6月20号，应该是昨天就收到了，但是昨天因为不知道还要税金，所以说正好休假就没有了。所以说大概1个礼拜内完成。台湾寄过去比较快，那边寄回来比较慢。然后又因为他换了新品，所以又多一个税金，等于是3500块的多一个税金。那原来是因为萤幕前端有一边擦伤。那报价的部分，它有2条，一个这个是运费，这个是运费$5，然后这个是萤幕的擦伤报价是108.99块，两个加起来是113.99块。然后所以说那时候就刷卡付掉。6月15号报价，然后X3。就是很讨厌，是明明就是中国的东西，那么搞这个外文，还好是看得懂，不然的话那个搞半天。算是很快了，但是这个是有买保固的部分，这个是用手机截录的，就寄出去的一个已支付的部分，确认报价单。这送出尸体前的屏幕就是这样擦伤，掉到地上去，磨到石头，送回去报价3500块。要先去下载它这个360的延长保护，当初要有这个协议号这些东西，85天，然后还有这个延长保护的协议号。镜头坏了，直接送修，换一台新的回来。完成之后，要求扫2而已。